Hello，欢迎来到森林之子的建造分享。咱们分享一下咱们这次在直播中见到这个房子啊，也是一个湖景的一个营地。然后我们先看一下晚上这个一个效果啊，晚上一个灯效。我们这个先看这个里边吧。整个建筑咱们是一个类似于三合院这个样子啊。然后该附魔的咱们都已经附魔了。然后二三层这个主要是灯的来源都是这个腿灯啊，这个腿灯它是比较亮。我们大概看一下，咱们先从这一楼开始参观。一楼我们这次是把地基搭在水下了，然后中间咱们是留一个小空地，里边是河水，然后里边能看到鱼，然后黄金骨甲啊就当门神了，左边右边能各一个，做的是比较对称的。好，一楼呢是咱们这边凯文在这睡觉，一楼是咱们这边的一个休闲就是吃饭的地方啊，在这可以做饭，柴火架，然后这边还放了武器架，然后这边是我们的一个小临时的一个存储容器的一个地方。然后可以放这边一些材料，然后这边是我们放的这些护甲，兽皮甲、科技甲，然后普通骨甲和叶甲。然后看一下楼上，楼上就是我们欣赏风景的地方，这边我们可以直接在这坐下啊，欣赏风景。腿灯呢，我们都是已经给它附魔了，附魔成黄金的，金色看起来比较漂亮啊，然后就没有那么恶心了啊。然后这边我们是放了很多的这个零食。这桌子我们是用这个储藏架，然后这样一直延伸就好了。但是这块是需要一个小桌，中间这个桌子其实也可以给它扔掉，然后让它悬空也是没问题的。两个腿灯，然后上面一个电灯呢，我们都已经连好了。这边也是一样，它是一个对称的，然后旁边这个小阳台呢，我们都已经种了植物，晚上效果还是比较亮，挺好看。好，那这边是我们的瀑布，我们瀑布呢都是放了这个。壁灯，这个火把壁挂火把啊，给它放在这上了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楼上是我们的休息区，然后这边我们还放了一个传送器啊，用来传送用，在地图上任何地点我们直接使用传送器就可以直接传送。啊，这是我们的睡觉地方，睡觉地方也是同样有一个腿灯，然后里面有一个放个大圆桌。好，然后我们直接睡觉。睡觉之后咱们看一下白天啊，白天的样子，其实白天也挺亮的。看得更清楚一点啊。好，白天，这是我白天的样子。然后我们可以稍微飞起来看一下，然后后面还没看，后面能看一下后边。后边的话，这边其实后边我们没有放太多东西，但是我们把周边都围了起来，然后正好围了一圈这个防御墙。一个小钓鱼台，这边还有鸭子啊，这个地方是有刷鸭子的。啊，这块也可以休闲。然后呢，兔子我们是养了3只，直接给它放树叶就行了。辛辛苦苦抓的兔子，这个东西不好抓。灯的话也都是放了不少，再放我估计会有点掉帧啊，这样其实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正面的话，是不是我们是放了？哎，凯文怎么上去的？是放的这十字架灯。哦，他不知道在干什么事啊，哈哈，吃东西呢好像。好。周边的防御，我们的防御呢？三条腿我们是给它加了，给它是刷了武器啊，然后给它穿上花裙子，这个裙子是最后通关那个 VIP 室才有的，很满意。我们是放的这个搅拌机陷阱，然后搅拌机陷阱的话，这个地方也是有这个尖刺的啊。我们两边都是放的十字架灯，然后这边是我们的附魔台。尖刺是这么做的，就是你可以把这个。木棍放到这块，然后往外一劈就可以了，直接就变成一个尖刺墙了。它也是有伤害的啊。这都已经做完了，好，再上去。然后这个车实在是没办法了，这车我们是给它开到湖里了，它也开不出来了，就这么放着去了。有点难看。然后看一下咱们自由视角啊。好，自由视角呢，这样咱们从远处看一下。就是类似于三合院的水上豪庭，这是我们的人物，非常帅气的主角哈，特种兵，我们的好伙伴凯文，我们的老婆3条腿。这面咱们可以稍微参观一下。好，这边吃饭的，然后储藏是比较简单啊。这个建筑它其实也并没有那么难，但是比较费材料一点，一共是用了7天时间。
种的植物。然后有些地方还比较空旷，咱们可以在最后是再做一下那种植物，后边这些阳台咱们可以再稍微加一加。然后从这楼梯上去，楼梯3层。然后咱们现在这个高度睡觉的话，已经再也不会有野人了。可能前几天他是因为没刷新，现在已经完全没有任何问题了。好，那这个存档我们就先看到这块儿，咱们等再过1-2个月，下一次咱们再接着做一个更好看的建筑啊，一次咱们比一次做的更好看一点。上面这个尖顶咱们是该放太阳能板也都放上了，这边我们是开一个高窗。好的，那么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喜欢主播可以点点关注哈。